萨瓦迪卡哈喽，o 大家好，我是妙泰莲花阿章给的徒弟第九十八个。今天我来介绍用塔罗牌的方法看姻缘，分享给大家知道。不管是你在几远的好，我们都可以用视频沟通的方法帮你看。 塔罗牌的特别呢，就是每一次我们帮个人检查运程的时候，我们都会请教塔罗牌的神力下来帮助我们检查个人的运程。每一样事情你问来呢，我们都有神力帮助回复你。如果你感觉到你的运程不顺，不管是人员、感情还是事业里面有问题。 如果你想要我们帮你检查，都可以直接联系我，还是我们的太莲花的小帮手。今天我的第一个影片结束，请大家按赞、分享、订阅我们的太莲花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个影片见，考分哈